嗨，大家好！N 多人艾特我咳嗽变性哮喘呢，不说都不行了。什么叫咳嗽变性哮喘呀？咳嗽大于等于4周，咳嗽是唯一临床表现，没有气喘，没有气促，除外相关感染引起的咳嗽，拍胸片以后也是正常的，但是可以伴随有什么呢？叫可逆性呼气气流受限。做什么可以查出来这种呼气气流受限呢？支气管舒张实验、支气管激发实验，用抗哮喘的药物治疗以后有效，这就可以诊断了。很多人又说了。哎，我用这个莫鲁斯特纳我吃了3个月了，半年了，怎么我孩子还咳嗽啊？咳嗽变性哮喘它只是不喘的哮喘，它还是哮喘。哮喘的时候，我们首选的药物治疗是什么呀？我们叫 ICS 加 SABA。什么是 ICS 啊？吸入的激素再加什么呀？贝塔2受体激动剂。您学会了吗？父母多学习，孩子少受罪。关注我，我是刘健叔叔。